因为从其实我们在科在的碰面前，其实我们就认识了。嗯，那我们也从来不知道是对方，但是我永远记得在第一堂表演课的时候，我们见到面的那个情感，那个对，那就有点像是30年后我们的长大版在另外一个地方相见的时候，我们一看到就知道。我认识你，而且我相信我们可以很好这样子。在两个人拍戏的过程中，你有没有遇到比较难投入情感的时候？啊，有，从第一天就很难投入情感。那为什么？嗯，可是我觉得那个情感难投入，是因为在拍《柯在》之前，其实我对于哭这件事情是很畏惧的。对，因为怕显露自己的情感。是，然后小时候因为家里。也就只有我一个男生，所以已经习惯家人跟我说，遇到事情就是不能哭，你就是要坚强。对，所以从第一天拍那么重情绪的戏的时候，我就跟徐导还有刘导说，其实我真的觉得我哭不出来。但是你知道，所有的情感都在你心里很真实的存在，你给了自己很多的理由跟借口，说我不想要透露这些，有可能是因为家里觉得，哎呀，哭就输了，男子汉不能哭，种种诸如此类的一些限制。你选择把自己最真实，然后最让人家喜爱的、最容易被接受的那个情感藏起来。嗯，我从刚刚一直看到他，就是手一直在，我很心疼他，因为他很焦虑，他不知道在此时此刻。能不能做完全100%的自己？但是其实我们每个人都很爱你，即便我是第一天跟你见面，但是我看到的是一个很认真，然后很有爱心的一个人在这里。所以你一定要大胆的做自己。那后来那天怎么打开那个情绪？我妈是我的哭点。妈妈，嗯，那一天其实，我们当然很早就跟他们聊很多东西，然后就知道他们两个人的软肋是什么。浩森因为妈妈跟他的感情很好，然后妈妈有一段时间身体也没那么好。徐导，等我一下。好，哭会给你更多的力量，不要害怕。好，继续。对，嗯，然后。那所以先拍他，然后晚一点才拍他，但两个人其实没有在同一个空间。然后拍浩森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最后提到妈妈这件事，然后我大概用妈妈的角色跟他说，其实大家都很关心你的时候，他会有今天这样的情绪。嗯、那我们因为他是必须要听着电话，那我们现场会放一个类似音乐这样给他。那音乐放到一半，因为用蓝牙嘛，我就直接就点到妈妈，我请妈妈先录了一段给她鼓励的话，大概就是说知道她要拍这个戏了，很紧张，然后妈妈一定相信她，也随时会陪着她。那当她在听到那个音乐，已经进到那个情绪，突然妈妈声音进来，然后她就完全控制不住，就一直掉眼泪。嗯，哇，这招很强哎，很厉害。我在这一趴一开始的时候，我说一直不知道我该怎么问这个问题，是因为。其实这个议题对我来说是很 delicate， 非常需要很小心呵护的一个很细致的情感。因为对很多人来说，有的人隐藏，有的人压抑，有的人勇敢的面对，有的人面对了之后遭受到各种各样的不同的眼光。为什么会想要问到这么深处？是因为我想要观众们看到，在演这部戏的人，他们是认真的投入自己真实的情感。